真的很开心，大家因为爱而聚在这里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会把麦克风递到面前，只要你们看到麦克风的人，就可以许下明年的愿望。有没有想许愿呢？有没有想许愿？这边有一位很帅的跨国猎人呢 ，Come on，make a wish。I wish that our love is something not just for Pride, but every day in the year to come. Oh my God, so touching. 我希望同志领养孩童能够合法化，就像我们一样。哇！欢迎邀请一下哈。哎，这边有一对长得很洋也很帅的 couple。我希望身边最爱的人能够大声的说出爱。祝你们永远幸福。Baby， 今天开不开心啊？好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凯凯真的好可爱哦，我好爱他哦。为什么其他的小朋友有爸爸跟妈妈呢？凯凯有两个爸爸也很棒啊。为什么我有两个爸爸呢？因为有两个爸爸的小孩子是最幸福的小朋友啊。不好意思，帮你们收一下餐盘。他不会真的给 KK 喝酒吧？还是吃鱼片啊？干嘛不回我电话？真的，你今晚能不能只爱我一个？哎呦，干嘛跟儿子吃醋啊？对，我今天跟全世界吃醋，你眼里只有我。最爱你，老板，上一个甜点。订了房间，难得有保姆，当然要好好利用一下。Let's go。凯凯，虽然你没有妈妈，但是爹地跟爸爸还是很爱你的哦。那我是女生。对，但是我们照顾你跟妈妈是一样的。还有我啊，姑姑也常照顾凯凯，对不对？我是女生，但你不是妈妈。所以重点是我们一直都陪在你身边啊，这什么都不重要。凯凯，你跟其他小朋友没有不一样哦。其他两个爸爸，别人没有。